你奶奶大寿，你居然送了个破木头过来，怎么？嫌你奶奶是农村人啊？赶紧带上你的破木头，给我滚！以你们的眼界，就算金山宝山放在你们面前，都怕认不出来。你怎么跟我说话的？够了！ 别听他们说什么，不管你送什么，奶奶都喜欢。而且这个木头啊，一看就是宝贝。光是闻到这个味，奶奶的头都不疼了。奶奶，你还是看看我这个礼物吧。你放到屋里去吧。奶奶，你可真偏心。姐姐送你块破木头，你喜欢的不得了。我送你200万的玉镯，你看都不看一眼。 我到底做错什么了？这是奇楠沉香，一克就价值好几百万。一克就值百万？怎么可能？晨晨，你该不会骗妈妈的吧？我们小少爷从小博览群书，早就考下了鉴宝大师的证书。像奇楠沉香这种东西，他怎么可能认错？反倒是你，作为孩子的母亲，连自己的孩子都不了解。缺的是奇楠沉香啊。 这沉香木，如果苏家不想要，我愿意出5亿从苏小姐手里买过来。老东西啊，你别瞎说！闭嘴！杨老先生可是我请的贵客。不好意思啊，杨院长，这块沉香木是我送给奶奶的，我不卖。这个女人好像有点不一样。